你听话，谁摘了霞的红，一片晚节在。你的发间装了你的娇俏出动模样，因你一笑嫣然。盗版必究，请尊重自己操行和。录影文序驿站散文诗歌，网图与文无关，谢赏。作者录影集河南长垣赵爱君相望。初冬美上你模样，绽开红唇，你醉了我醉了，相望冬也醉了，你望着蓝天炫耀着红尘。赐予你的风姿万千，朝夕的霞，羞涩的映上了你的笑颜，谁摘了霞的红，一片晚节在你的发间，装了你的娇俏初冬模样，因你一笑嫣然，一年当四季，而你却装作月季，花开人间，烟火里霜来的迟些，都暖了你，暖了浮在冬的心，也暖了又相望时，风里杨柳萧疏，凉凄凄，唯你捉一朵美上花枝。盗版必究，请尊重自己操心和。录影文序驿站散文诗歌，网图与文无关，谢谢笑赏。作者录影集河南长垣赵爱君相望。初冬美上你模样，名人名言月季花，一朵在风雨中永不凋零妩媚。春天它舒展了它的身躯，到了夏秋它不断地绽放着它的艳丽。宝钗古诗词，唐代高禅的金陵满望，曾伴浮云归晚岁，犹陪落日泛秋声，世间无限丹青手，一片伤心化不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